观众朋友好，这里是大师局，我是袁成。这个世界上最可怕的不是黑暗，而是有人努力点灯，却被硬生生掐灭。演员于朦胧离世50多天后，他的名字依然让全中国甚至全世界的华人心里发抖。本该结案的酒后意外，如今变成了越挖越深的悬案。就在这几天，资深狗仔葛思琪夜探北京现场，拍到门铃一响，狗闻血地的诡异瞬间。3间与案情关联的北京公司同步换法人，原法人神秘消失，798艺术园突然封园，创办人早年被带走，艺术展被质疑成活人祭坛，海外灵媒、律师、网友甚至退党中心都动了。这不是娱乐圈的八卦，这是一场全民拒绝遗忘的战争。他们以为真相能被删除，但没想到越删光越亮。最近的消息来自北京的案发现场，台湾那位非常出名的资深狗仔葛思琪，他这几天人就在北京。11月2号晚上，他做了一件非常大胆的事，他亲自去了于朦胧坠楼的那个社区。根据葛思琪自己发的文，他描述了当时的情况。他说，这个社区非常安静，中庭的视线很暗。他走到了案发地点那个窗口。他说，他心里大约有80%肯定答案。他没有明说是什么答案，但我们大概都猜得到。接下来，诡异的事情发生了。葛思琪说，他当时正坐在案发地点感应，突然一条狗在他面前经过，然后这条狗直接走去闻那块地板。大家觉得这是巧合吗？都说动物的感知很敏锐，这条狗是闻到了什么，才会在那么多地方偏偏去闻那块地？你以为这就完了吗？更怪的还在后面。葛思琪勘察完现场，就在附近订了一间酒店住下。他洗完澡躺在床上，正在打电话报平安。就在这个时候，他和电话那头的人同时听到了一声非常清楚的门铃声。他心里一惊，想着该不会来了吧。他鼓起勇气去开门，结果门外两边的走道空无一人。葛思琪最后在发文里说，我相信我在北京很安全。这句话听起来更像是在给自己壮胆，也像是在隔空喊话。葛思琪的这次夜探，给这起本来就疑点重重的案件又增加了一层灵异和悬疑的色彩。无论那声门铃是真是假，是他太紧张，还是真的有什么在传递信息，这都说明一件事，那个地方不干净。如果说前一个消息带着玄学色彩，那接下来这个新料就是一个冰冷的来自商界的诡异变动。有非常细心的网友去查了工商登记资料，发现了一个惊人的巧合。就在11月初，有3家北京的公司同时，注意是同时更换了法定代表人。这3家公司分别是启浩兴业北京有限公司、北京华都饭店有限责任公司、北京航港地产开发有限公司。这3家公司的法定代表人原本都是一个叫郭芳的人，而现在全部同步变更为一个叫齐宁的人。为什么这件事会和于朦胧案联系起来？因为启浩兴业控制的启浩艺术馆被指是于朦胧案的作案现场之一，那里展出的所谓的艺术品很多都极端怪异，令人不适，早就被网友贴上了祭坛、真实标本、犯罪背景的标签。在这个敏感事件的风口浪尖上，3家有关联的公司如此整齐划一地更换法人，把所有的郭芳都换成齐宁，这是一种什么操作？网友们普遍怀疑这是在切割，是在让关键人物隐身。这个郭芳是谁？他和这起事件有什么联系？我们不知道。但是在这个节骨眼上发生这种金蝉脱壳式的商业操作，只会让人觉得他们在掩盖什么。有了解相关内情的朋友吗？欢迎在评论区给我们补充信息。这个郭芳和齐宁到底是什么来头？接下来插入一段工商时间。一个小伙子吃东西不小心咬到口腔内部，出现口腔溃疡，平常一般需要1周痊愈。
旅途中试吃了一支红海参凝胶，第二天就差不多好了。这个产品是用当地海女亲自下海采到的珍稀红海参做成，配方就是90%的深海野生红海参，加10%的韩国红参，再加纯天然蓝莓原液，透过专利发酵做成果冻口感的口服凝胶，清爽不腥，还带点果香。红海参本身含有18种氨基酸、天然胶原和活性钙，不仅能够促进细胞修复、延缓老化，还能补钙造血、改善气色，对气血虚弱、高血压、肝功能差或免疫力低下的人都很有帮助，非常适合长辈、成长期的孩子、加班族等。而且一盒30支，带着走超方便，早上空腹或者是运动后，随手拆开就能吃，冰过之后吃起来口感更特别。我建议趁现在还有货赶快下单，不然真的缺货就要等很久。我朋友怕断货，干脆一次囤了10盒。点击描述栏的购买链接，输入优惠码大10局，就可以享受85折。中国大陆2盒起卖，4盒包邮，购满70美元，美国本土包邮，满260加币，加拿大包邮。启浩艺术馆位于北京798艺术区。11月2号前后，有网友发现798艺术区被封园了，整个园区不让进，原因不明。更诡异的是，798艺术区最早的创办人叫王彦霖，这个人早在2021年4月就被北京市纪委监委带走调查了，当时的通报是严重违纪违法，但具体犯了什么事没说。自那以后，这个人就人间蒸发了。一个艺术区的创办人为什么会被纪委带走？有网红分析，艺术展览往往和洗黑钱、幕后交易，甚至更严重的犯罪活动有关。而王彦霖同时经营的七星集团，这个名字也很有讲究。在道教中，七星对应人体3魂7魄中的七魄，管的是生死、寿命。这就不得不提网上流传的玄学说法。有命理师说，于朦胧是小皇帝命，甚至有网友对比画像，怀疑他有明朝朱家的皇室血脉。这种说法认为，他之所以被害，是因为被权贵选中，进行某种祭祀，目的是抢走他的运势和能量，为自己续命。美国有一位拥有10几万粉丝的通灵师，叫 Candy Star， 他分享了他看见的景象。他说，于朦胧是天选之子，他的离世会唤醒很多人。他说，于朦胧生前被带去一个派对，他们给他喝了有东西的饮料，然后把他关起来。最可怕的是，肯蒂斯说，他看到了人的韧带和人的身体部位。于朦胧的元神告诉他，那些都是真人，他们把这些行为叫做艺术，是他们的杰作。他们强迫其他人参与到这所谓的艺术创作中，于朦胧一直反抗，不参与其中。这里的参与应该指的是于朦胧被迫成为所谓的艺术品。于朦胧提到，在他的行业里，很多人都遭遇过类似事件。他的离世是那帮人对这个圈子的警告，不要反抗，不要揭露，不要说话。网友们怀疑798艺术区很可能就是他们处理这些所谓艺术品的地方。在于朦胧案发生后，798内还有一场怪异展览，内容是将捕鱼、观赏鱼，最后杀鱼的过程做成系列画作。肯蒂斯还提到一个关键细节，于朦胧在离世前被人不断抛来抛去，导致他内出血，而且非常严重。于朦胧案疑点重重，当局酒后意外的说法，民间根本不买账。来自中国云南的资深刑事辩护律师左志海就提出了一系列让当局无法回避的质疑。左律师现在已经到了海外，他公开抨击中共的政治诈骗。他的话非常尖锐。对于于朦胧案，他问了几个最基本也最致命的问题：监控在哪里？中国遍地都是监控摄像头，为什么在当天晚上，在那个小区、那个区域的摄像头就恰好坏了？同席的人在哪里？当天晚上和于朦胧一起吃饭的那群人，为什么没有一个人敢站出来接受公众的询问和质疑？他们是谁？他们在怕什么？左律师质问：
当一个案件的所有关键核心证据都被侦查机关故意毁灭、故意掩盖的时候，你觉得这个案件会不会存在问题？这些问题每一个都是常识。当所有的常识都被打破时，唯一的答案就是他们在说谎。中国国内的演员张琳在10月底发了2条微博为于朦胧发声。这2条微博可以说到了点子上，但他也很快遭到了威胁。张琳说了什么？首先，他揭露了于朦胧的财务状况。他说，于朦胧生前的片酬有2个小目标，也就是2亿元人民币，但实际到手的只有2000多万。那这2000多万元在哪里呢？张琳说，一个是在灾区，在更需要的同胞手里。于朦胧这几年光是给自闭症儿童就捐了250万元，给郑州水灾捐了50万元。他自己呢，除了给新疆的妈妈买了一套房，自己一直在北京租房，而且房子很小，平时买衣服都是70、80、100多的，吃饭很少吃肉。有人感叹，这是一个善良到几乎神仙下凡的人。这也解释了为什么一个明星在官方已经结案的情况下还能引发全球路人的愤怒。张琳在他的第2条帖子里说得更重，他说，那些人只害他的人算计好了，他们认定于朦胧的粉丝只会哭，成不了气候，所以他们才敢在事件初期那么有恃无恐，做出了很多奇怪的事情。他们以为这件事少则3天，多则1周，绝对会被压下去，但是他们彻底算错了。张琳说，他们完全拿捏住了于朦胧的粉丝群体，但是他们完全失算在他的路人缘，因为铺天盖地为于朦胧发声的都是路人，都是不认识他的人，全面开花了。而这些路人的主力群体几乎分布在70后、80后、90后和00后。这些人不但是当下的中流砥柱阶层，还有明辨是非善恶的能力和成熟完善的价值观。朋友们，这段话太重要了，这就是为什么快2个月了，热度不减反增，因为这不再是粉丝的哀悼，这是一场全民对黑暗的宣战。在国内，信息封锁依然非常严。有网友说，现在就算是在社交平台发寄举报信的内容，都会被判违规，很多账号再次被禁言。但人们没有放弃，有网友晒出照片，他买了100个信封，准备寄给中共的人大、国安、信访局等部门。他说，你们有权，你们有钱，你们制定规则，可这样还不满足，一个这么好的人却落得如此惨烈的结局，连一句为他辩白的话都不许我们说，写信、打电话、举报，不管有没有用，我们还是做。他还说，本来就应该开着的门扣不开，我就磕死在门前。在台湾，有粉丝为于朦胧创作了歌曲，叫《你知道吗》。歌词里写道，你知道吗？全世界都在努力，每一束光都是我们的祈祷与祝福，我们相信光会照亮黑暗时光。这就是我们今天还在谈论这件事的意义。他们有权有钱，他们可以删帖，可以封号，可以制造一个又一个谎言，但他们无法封住所有人的心。就像那位演员张琳说的，他们算错了路人缘。我们每一个正在看这个视频，正在寻求真相的你我，我们就是那个让他们失算的路人。目前，为于朦胧讨公道的全球联署已经突破了64万人。如果你还没有签名，请去签下你的名字。这不仅是为了一位逝去的演员，更是为了我们自己，为了一个公道还能被伸张的世界。他们以为我们在黑暗中，但只要我们每个人都发一点光，我们就是刺破黑夜的黎明。10月31号，总部设在纽约的全球退党服务中心发布了一份公开声明。熟悉海外华人圈的朋友可能知道3退，就是退出中共的党团队组织，这通常是需要本人亲自声明。但这一次，退党中心表示，他们特别破例，正式为已故演员于朦胧办理了3退登记。你没听错，是破例。为什么要破例？根据他们的声明，自从于朦胧事件发生后，全球退党中心的网站收到了82篇
由中国网友戴于朦胧发表的三退声明。这些粉丝和网友留言说，他生前善良，却被中共权贵害了，我带他退出邪党。梦中他对我说要自由，我替他三退，希望他灵魂重获光明。退党中心说，虽然这不符合需由家属或相识之人申请的原则，但由于要求的人太多，他们基于人道、道义与信仰的理由，决定破例。声明中有一句话，我认为是点睛之笔，此举不仅是对一位亡灵摆脱羁绊的救赎，更是对众多追求真相与光明的华人朋友的良知见证。朋友们，这件事的意义非同小可，它说明于朦胧的离世已经远远超出了一起娱乐圈的八卦，它已经演变成一起严重的公共事件，一起对当局公信力的信任崩塌事件。当人们不再相信官方的说辞，当他们认为一个善良的人是被权贵所害，他们就会用自己的方式去反抗。为于朦胧办理三退，这既是一种悼念，也是一种最强烈的政治表态。这说明官方那套酒后意外的说辞彻底失败了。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关于于朦胧事件，你有什么新的线索，或者有什么想说的，请在下方留言。请不要忘记订阅、点赞和分享这个视频。我们需要让更多的人知道，这场记忆的战斗，我们没有输，我们也不会停下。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